这华就是1万多、1万2一平是吧？这儿最贵的时候是多少钱？3万多。最贵的时候一平3万几？3万几？3万2、3这个。每年啊，17年。燕郊与北京一河之隔，距离天安门仅有35公里。很多北漂因为没有资格在北京买房，或者因为北京房价太贵而选择居住在这里。据统计，每天有30万的上班族来往于北京和燕郊。也正因如此，燕郊的房价最高时曾达到过4万多元一平米，被称为中国房价最贵的小镇。之后，随着限购政策的颁布以及长达3年的疫情，导致燕郊房价暴跌。如今，通过燕郊到北京的22号地铁线开始修建，燕郊的房价还会再次暴涨吗？带着疑问，我们来到了燕郊，不仅拍摄了二手房、地铁周边新房的价格和销售情况，跟房产中介大哥聊了聊天，更是无意中发现了知名房地产企业的烂尾楼。看完整个视频，你不但会了解燕郊这个被称为北京睡城的小镇现状，也许还会发现房价暴跌后，这座小镇似乎迎来了新生。我一开始知道燕郊完全是因为这个酒店，倒不是因为福寿禄这3个硕大的中国神话人物雕像，而是这个酒店的名字天子大酒店。我一度非常好奇酒店的名字由来，后来才知道燕郊这个隶属于河北省三河市的小镇竟然有3000多年的历史，曾经是战国时期燕国的城郊而得名，有天子脚下御驾行宫的美誉，所以叫燕郊。而我这次来到燕郊，很快就被眼前的这一幕惊呆了。一条不到500米的街道竟然有这么多房产中介的店铺，让我们来数一数这么一小块地方究竟有多少房产中介。这是我看到的第一家店铺，叫德佑。注意看招牌上右下角的公司名称，每一家都不同。这一家所属的公司是渤海房地产。店铺前面有正在推销的地铁新房，也有二手房。二手房的价格已经从最高时的4万多元一平米暴跌到现在的1万多元一平米。这是第2家房产中介，也是德佑，所属的公司是益海房地产。这是第3家房产中介，看样子是一家小品牌。这是第4家房产中介，还是德佑，所属的公司是链拓房地产。店铺门前的广告牌也在推销地铁旁边的新房和二手房。仔细看，发现推销的二手房与第1家房产中介的并不一样。看来，即使是同一个品牌，也有众多不同的房源。这是第5家房产中介，福城好房。看门前的招牌，除了在销售的地铁新房以及附近的二手房，还有房屋出租的业务。咱们仔细看看房屋出租的信息，57平米1居室的房子只要900元一个月，77平米2居室的房子1200元一个月，而100平米3居室的房子也只要1700元一个月。怪不得北漂要选择在这里居住，这个价格相比北京可是便宜太多了。接着数，这是第6家房产中介，还是德佑，所属公司是春源房地产，不知道什么原因已经关门了。这是第7家房产中介，叫遇见好房，也关门了，大门上贴着商铺招租的告示。这是第8家房产中介，万达房产，正如我们所看到的，也关门了。这是第9家房产中介，还是德佑，招牌的右下方并没有注明所属的房地产公司，看起来店铺面积也比较大，玻璃上张贴着正在出售的房子。短短一条街竟然有9家房产中介，太疯狂了。等我从惊讶中回过神，才猛然记起，燕郊不就是因为离北京近，房价又比北京低而快速发展起来的吗？生活在燕郊，大家聊得最多的就是房地产，也难怪会有这么多房产中介。只是经历过房价暴跌后，真的还需要这么多房产中介吗？要知道，离这里不远的地方有一家二手房交易大厅，都已经关闭了，门上还挂着出租的告示。不过也正因为有这么多房产中介，我们很快就联系了一位中介大哥，带我们去看了2套二手房。它这个小区周边配套还是比较好的。对，我就是看周边挺方便。这个是一居，这个是有多大的面积？60.84，小70平，其实可以做2居了。这是厨房是吧？对，厨房不小，厨房可以。它这边的房子，不管是厨房还是卫生间都挺大的。够用。大飘窗，不错。这华就是1万多、1万2一平是吧？这儿最贵的时候是多少钱？3万多。最贵的时候一平3万几？3万几？3万2、3这个。每年啊
17年、16年年底、17年年初，就是说隔壁嘛，那是2居，他是270万买的，270万买的，多少？78平，78平，270万。现在咋办？109卖了，那没办法啊，那咋弄？那他这不亏了吗？那肯定亏啊，那绝对是亏了呀。他越放不越亏吗？你越供他还着，越放越亏。你说的我有点害怕，我想问一下，您觉得这个房子还会再降吗？降不了了。为什么呢？再降燕郊就崩盘了。那现在你觉得像崩盘吗？现在它崩不了，现在国家又出政策了，然后利率往下调。就是地铁吗？还有什么政策？跟地铁那属于规划，政策呢是房地产这一块的。啥政策呢？就20%首付。对，降首付嘛。之前首套房是30%嘛，现在是20%。那你没办法，市场就赶上了。你就16年、17年那会儿，所有人都在买房。对吧？如果对燕郊熟悉的都知道，那会儿是最疯狂的，都奔着5万去呢。还有别的地方吗？还有，也是这样吗？装修比这个好点，格局稍微有点不一样。要不去看看吧？行。卫生间。哎，这个比那边的这个装修要稍微好点哈。稍微好一点。这边亮堂，这边是开放式厨房，很亮堂。这边也是朝北是吧？对，也是北。这是，这边有个小阳台。房子虽小吧，但是该有的都有。对，这个房子基本上简单收拾一下就能住。他这个房子是什么价格呢？78，那边是77，没差多少。这边很明显，这边稍微大一点。这个是61.42，很明显这边要比那边要划算一点，稍微大一点。当我听到200多万的房子109万就卖掉时，我心里还是忍不住咯噔了一下。100多万就这么没了，这得打工多少年才能攒下来这么多钱啊？就因为投资不慎，一下亏损这么多。再想到前段时间有位小姑娘就是因为房价暴跌跳楼自杀的新闻，更是感慨不已。为了这些身外之物，把身家性命都搞丢了，这又是何必呢？看完二手房，我们聊到了燕郊最近的热门话题22号地铁线，我们决定去看看22号地铁线的建设情况。我们现在是在北京地铁22号线的神武大街站，大家可以看一下现在的建设情况。这条地铁线呢，是从朝阳区东大桥站途经燕郊，最后到达北京的平谷区。整条地铁线路长达81.2公里，是目前世界上第2长的地铁线路，而且它的速度也很快，据说行驶速度平均在每小时120公里以上。正当我想多拍点地铁建设的镜头时，一位工地的大哥阻止了我。借此机会，我跟他聊了几句，得知现在地铁的建设进度很快，目前的任务是确保在2025年实现通车。此外，如同北京当年一样，哪里有地铁，哪里就有新楼盘。在神武大街地铁站的附近，我们也看到了一些房地产的广告，似乎想要借着22号地铁线的通车，再次把这里的房地产炒作起来。这是22号地铁线的燕郊站工地，里面只有2辆挖掘机在工作，工人也不是很多。相比神武大街地铁站，进度可能会慢一些，可是周边房地产项目的推进却比神武大街站要快一些。地铁站旁边的一个房地产项目正在准备明天的发布会，就是这3栋大楼。据说这里有一栋大楼会建有万达广场，而且可以直接通过地下通道到达地铁站。万达的品牌加上与燕郊地铁第1站的零距离，可能就是这个房地产项目的最大卖点了。不知道开盘后这个房地产项目销售情况会如何？我在拍摄时遇到一位居住在燕郊多年的老人，跟他聊了几句有关燕郊的未来。他说了这么几句话，我觉得非常有道理。他说，过去的30年，燕郊开发的很快，但是高速发展的时代已经过去了，未来更多是平稳的发展，所以不要相信那些卖房子说的什么地铁开通，房价就会暴涨的鬼话。此外，还找到一家地铁附近已经建设完成的新楼盘，我们也去看了看他们的样板间。站就燕郊镇站，距离咱们项目的话1500米。小区门口的话有894-302公交车。我听他说是商水商民店。对，商水民店。这挑高多少呀？挑高是3.1米，但是它这个吊顶吊的有点矮了。我也很够挤的。这是挂板挂上去的。叫什么小户型装修？它也没有下沉，它其实就是一个就是储藏间。对，平时不怎么用的东西放这儿，然后对，它是一个储藏间了。柜子在这边。然后这就是柜子，对吧？衣柜。这上面好像就弄开了。啊？上面开不了是吗？对。然后这边是卫浴，
卫浴还行。我再看看，这厨房是非常大。这个是49， 54什么价格呀？看楼层，9000左右。9000左右。对，如果说你要楼层矮的，再往下的，比方说3层的，能合到9000以下。我问一下，就后边好出手吗？这种商业住宅的房子？商业住宅房子出手的话，现在不是很好出手。就是现在这个阶段，因为燕郊的这种产业性质的这种公司还不是很多。但是说的话，你得等一等。但是说这种产品的话，如果说租的话，租金挺高的。然后还有的话，出手的话，现在咱们正常的，你要是平价往外出是没有太大的一个问题的。我们去看房时并不是周末，现场也有一些人。看来22号地铁线给低迷的燕郊楼市似乎带来了一针强心剂。毕竟地铁的开通意味着从燕郊通往北京的交通方式又多了一种，而且还更快了。可能会有人觉得从挤公交到挤地铁似乎也没有改变什么。如果看过下面我拍摄的早上从燕郊到北京以及晚上北京回到燕郊的通勤情况，你就知道地铁会给这里的人们带来什么样的改善了。其实那块的话还有个咖啡馆燕郊早晨的7点多是公交车最繁忙的时候，一般情况下，大家在离家近的公交车站上车，等到快要驶出燕郊时，车里已经坐满了人。有的人着急上班，即使没有座位也会上车，站个40-50分钟到北京；而有的人一上车就选择睡觉，直到北京才醒来。如果上班的公司就在国贸附近，那还好，下了公交走路几分钟就到了。而如果上班的公司远在北4环、北5环，那还要再转乘地铁，花上40-50分钟才能到公司。一般而言，7点就从燕郊出发的，大部分都是8点半、9点才开始工作，也意味着早上通勤的时间就需要1个半小时到2个小时。别忘了，这只是早上去公司的通勤时间。而如果一个人9点开始工作，却要6点多从燕郊出发，那么他的通勤时间你可以算一下。在北京的下午，从5点多开始，就已经有人在公交车的始发站开始排队，等待公交车带他回另外一个城市的家。假设不是很堵车，那么一般40-50分钟就能回到燕郊。如果堵车，那就只能听天由命了。当然，这还是不加班的情况下。如果一不小心加班了，恰巧公司又在北4环、北5环，那回家的路可就相当漫长了。所以，如果有了地铁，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需要来选择出行方式，等公交和挤公交的时间必然会减少，也不用这么辛苦，也不枉住在燕郊的30万打工族一直在为北京这座城市做出贡献。据2021年官方统计，燕郊常住人口已经达到了60万，总人口超过90万。随着越来越多的人选择居住在这里，生活方面的设施也逐渐完善了起来。单从综合性商场来说就有很多，比如大型商场永旺，占地面积很大，地面的停车位就有很多，入驻的品牌也有不少。基本上北京永旺能消费到的商品在这里你也能找到。如果觉得永旺距离比较远，你也可以选择一些小型和中型的商场，他们一般都在住宅楼的附近，绝对称得上交通便利。虽然面积没有永旺大，但是你看入驻的品牌也不差。如果你觉得上面的这些商场消费略微小贵，别急，依然有小型集市来满足你。我到达这个集市的时间是下午2-3点，人比较少，一进去有一种回到家乡小城的感觉。生肉、熟食、蔬菜、水果、日杂百货、养生美颜、服饰鞋帽，一日3餐，不能说应有尽有，但满足基本生活绝对绰绰有余。这几天我在燕郊拍摄，最大的感受莫过于这个城市的宽容。作为小镇，他知道离北京近是他最大的优势，所以不遗余力地创造一切条件，就是为了让人们留下来。而结果也正如这座城市所愿，人们选择留了下来，因为他们有的选。你可以选择人均消费300的日料作为一顿午餐，也可以选择12元一碗的刀削面，甚至来集市花几块钱买点菜，买点大米，回家自己也能做一顿像样的饭。这一点我觉得他做得很棒。在拍摄完永旺商场的时候，无意间看到一片烂尾楼，便过去看了看，没想到这居然是某个中国著名房地产企业所建设的。这片烂尾楼最吸引我的莫过于这些标语，从没有梦想和咸鱼有什么区别，再到我没有任何天分却有梦的天真，最后到这个房地产项目的广告语做梦不停，追梦不止，以及给你一个5星级的家，让我觉得自己都不敢做梦了。拍摄完燕郊的1个多月里，我每每回想起来燕郊给我的印象，不是那么多房地产中介店铺，不是那么多的楼，也不是这个烂尾楼，而是我看到的各种各样的人，在公园里和桥底下钓鱼的大叔悠然自得，带着孩子在公园里玩耍的阿姨看着小家伙们嬉戏打闹，集市里炎热的下午，小店老板惬意地在躺椅上打鼾，阳光照射在杂货店里晶莹透亮的玻璃杯闪闪发光，而老板娘在门口一边晒着辣椒，一边跟熟人聊着天，
包子铺的阿姨正在准备晚上的馅料，后面则是出来写生的小姑娘给她画着素描。白天宽阔的大街上，青春洋溢的男孩骑着他心爱的摩托车，像是在赶赴下一场恋爱。晚上路灯下，身材苗条的女孩一边听着音乐，一边在骑着自行车锻炼身体。早晨，小区篮球场里，少年们已经开始了1对1的斗牛。泳池里的小朋友在教练的陪同下，也开始了蛙泳的学习。孤单的大叔一个人在球场里挥舞着球拍，还有这位大姐在阳光的沐浴下拉伸着身体。这些画面都让我回味无穷。一个城市的文化到底是什么？是现代化的高楼大厦，是保存完好的遗迹古建，还是把来这里的人们努力留下的付出？抱歉，我没有答案，因为我看过的城市还太少。接下来我将探索更多的城市，也许不久我会有一个属于我的答案。希望一直在看我的视频的你，陪我一起探索更多城市，找到你的答案。这里是旅人漫步，谢谢你观看我的视频。如果你觉得视频做得不错，欢迎点赞、订阅和分享，我会继续制作更好的视频。视频最后是一些在燕郊拍摄的花絮，感兴趣可以看看。另外，我特别想问一下屏幕面前的你，如果你是北漂，在当前的情况下，会考虑在燕郊买房或者租房吗？请在评论区留下你的观点。咱们下期再见，拜拜。